哦，贝贝啊，秋衣期间，你等下把你也旅游期间都听着。正月12，今天又还下起了雨，早上特别大。哎呀，安心还是咳嗽，有痰。现在还严重了，流鼻涕啊。然后这两天初一、初二啥都没干，大早上就带着安心秋衣啊。你想一下，这大正月的，然后人家这两天正是过年的时候，医生啊好多都没有开门嘛。今天就先到这边，那个有个医生还开门，先去看一下。明天再不行就带他上医院。哎，愁死我了。感冒人难受呀，你看你吃还行，其他人都一下吃不好。来我们库房隔壁的邻居家。我把这个地上这个尿尿给刨了，好尿尿，尿尿把那嘴角刨了，把嘴角啊，舌头粘上。到了件药药，一样。还是有些积食。对。啊，就导致今天还是有一点发烧。你说大过年的在家里都是安排吃的，我是跟你妈是这2天给你是找大夫。好着求医，看谁哪个医生的门开了。换一个医生，我这年都上10月都想别快吃3顿，我要早一些前就求医啊，医生。那个大夫说是给喝药的时候就冲到这个纸杯里啊，慢慢给他往那个嘴里倒，不能用这个就是灌药剂啊。他说这个就是现在如果给孩子喝的话，对以后有影响。气管伤了吗？啊，鸡蛋吃的不严，不能。不管，严了。活了。我把你丢儿子。好了就好了。不吃药，智障。生我一堆粉。今天我们做一顿饺子啊，芹菜馅的。新鲜。他家预告好对不对？咋没人啊？过年的。我这边，我干不开。慢慢干。那你做皮啊？留好，不就留好就是有点时间。对你本事还是能。我都是有2把啥让你不让吃的。再给做个红烧肉。钱挺水。水也好吃啊。水也好吃都行吧，孩子啥？爷爷。我给你放上了，妈妈拉给你放上了。你这都不敢倒，妈妈给你放外边了。你说，你外边我给你放到一件这里。姐一点点。我给你做肉肉呀。看了一下。刚才我给你包饺子了，你知道？饺子。我给你做肉。再过来。真该是一个自信的人。好人。下火车知道吧？下火了，就是不是这么大的广播对吧？聊。闺女，吃饭了呢？来呀，刷红烧肉来呀。好了。看。我这。嘿。